好久没吃过泥虫了，过来挖一顿回去做粉肠包。哎，这有，你看，这就是泥虫，泥丁。好久没吃粉肠包了哈。是啊，今天马上做。挖深一点，看有没有大条。挖到2条，这条大的。你看，这就是个泥虫孔，顺着孔往下挖就能挖到它。那有一条，从哪也有路。你看草丛，泥虫。对呀。它是不是会咬人？不会，它不咬人。喂。爸爸，我去玩捕螃蟹动物。刚刚我看到一个蜘蛛来了，但是我挖不到。我已经找不到螃蟹了。等一下，找不到螃蟹啊？哦，这条大。不是的哦。跑进去了，没办法的。他们都在抓螃蟹给弟弟。这个团虫。哎呀，差点漏了。嗯。你怕这个啊？这个会咬人啊？嗯。连一兜都抓不下。哇，这么多！哎，这里还藏了一条。这条大。不抓了？啊，不抓你休息一会儿，爸爸马上就赶你回去了。够吃。啊，弟弟回家了。够一大顿了，奢侈的一大顿。好了。爸爸，这虫虫的血呢？对。爸爸，我为什么要放虫虫的血进去啊？能做什么？一会儿拿来熬汤。哇！这瓜都看。等我们2个退休了，就回来家里面种瓜种菜，好吧？爸，
等我退休了，然后到时候我7老80了，你还年轻10岁。那我就帮你一起种啊。这个泥虫血是精华，放下去汤白白的。这可是好东西。这么多 ，OK， 可以烫一下就行了，这个千万不要烫老。是你的，谢谢你。好甜的那种。你家吗？粉肠包，不要少了粉。尝一下我们种的冬瓜。你会加盐，加6盐。喝1碗汤就饱了。高甜啊！高价哟。这能做几瓶啊？做1大瓶。今天带我老闺女出来体验一下抓沙蟹，家里的沙蟹汁快吃完了。我们往下走，找一些多的地方再抓。今天他们都傻傻的不动了。姐姐给个东西给你去抓啊！拿这个抓的往里丢啊！你不是也有手套吗？冲！他们会钻土的。你比赛看谁抓得多。我抓得多。你不快点就跑了。对，欺负我。哇，这个好大！哦，脚，幸亏戴手套。哎，这边有一堆啊。跑了，跑得好快。这个在吃饭呢。看看你抓多少了是吗？哎呀，真棒哦，也抓这么多了呢。也是。谁抢到就是谁。这3个几个块？我嘞。这2个，姐姐。进来，都给你进来。哦，出汗了。累死了。这个不会跑。差不多了，回家了啊。
昨晚上姐姐也抓了不少，要抓差不多一半，还有夹人的。这能做几瓶啊？做一大瓶。哇，这么多鱼！要洗好多遍了，不然也有沙子啊。啊！又抱着我夹了。你这样子捏住它这两个角这里，别让它夹你，然后这样子把它弄出来，扯出来，看到没？这个就是它内脏。内脏什么？内脏这个里面的脏东西，把它去掉哈，去掉的话就可以拿来做沙蟹汁了。爸爸，我要拿一只，可是我不敢拿。拿回来，你昨天不是说它永远都夹不到你吗？我怕钱。不要怕，男子汉大屁股，不要怕。还哭着让人家带你去抓。真好玩，爸爸真好玩。你这个钟有点年代感了。这个钟是专门蒸沙蟹汁的。我来。给表哥玩一下嘛。呢，爸爸？还没有出来，还没出来。这个劳动力可以哦。你放那个盐，盐后面再放。倒了米酒。这样发酵的比较香是吗？是啊，而且不用怎么晒了。香。好香。我刚嫁过来的时候吃不惯呢。很多人到现在都吃不惯呢。先把那壳弄到这边来，一会儿还要再烘一下。哈哈。行了，不要做那么咸，捞一下。这个肯定很辣了。是。可以，这次够辣。好了，撒一下。这个是之前做好的沙蟹汁，舀一点的沾鸡肉汁，加点酱油，味道更好。来了。这鱼柳好吃吗？
这里有个带子螺啊！快点！这个可不小啊！老螺了哈。啊，在外面发现的都是大的。哇，这个可以。走了，开始挖带子了。哎，这里有一个，马上就开张了。哎，这里好挖，比上面好挖多了。因为泥沙软了。对。巨大炒的快乐。是啊，肯定有不少，很久没人挖这一片了。这有个小小个的。不要，歪瓜裂枣的。嘿，这个也可以。挺大个吧？露出来了。露出来就是白点的。是，不费功夫。我们先去岸边走一下，一会儿要长草了。我在这片看到2个，这里有一个，那边有一个，这边还有一个。都是挺大的。哇，这个比刚刚那2个大。这是一个蜡螺和一个鸡鸡螺。它在吃这个螺吗？可能是这个蜡螺在吃这个。是不是？啊，对。皮皮虾动了。肯定有在里面。哎呦，这里这小子还敢夹我！出来了吗？他还敢夹我，我摸到他了。戴手套我也不怕，挺大条的嘞。哎呦，这么小的洞，这么大个皮皮虾。对啊。大螺。哎，这有个进口。活的，好大个，蛮老了。这有个袋子啊。哎呀，这么大！今天好多鸡鸡螺。嗯，是吧？这你也看得到？今天我找的多。今天我都没找到。没事，我找的给你吃。也有一个。哦，这个应该是今天挖到最大的一个。你看。你要过来看，我发现了一个了。不然不好意思做你的摄影。这个是活的？我看看，这应该是活的吧？哎，是，这也太敷衍了吧！我跟盲的一样，我就只能看到这种明显的。天黑了，得回家了。我们今天没带灯过来，所以得赶快回家先。是啊。走了，回家烧烤给你吃。总有人等待回家的路口，熟悉的地方依然
老妈没有剪完吧？没剪完，那留一些明天早上好看喝。好。我去给你准备烧烤2件套。当当，腊肠和鱼柳。你们把鱼柳拿回来了。老爸喜欢吃，拿了一点回来给他。我最喜欢吃这一个了。弟弟也喜欢吃。王师傅你好。王师傅干苦力的。已经烤熟了，移到这边来。他们不吃烧烤，便宜我们了。我们不怕上火。好吃吧？嗯。我也吃一个。唱歌啊，王师傅。我负责烤东西给你吃。他千年舊記得這擁抱極美好，愛有千斤重，重過無涯的鐵路。你那手指再分支再粗，肌膚也被你修補。從前那憂鬱，永永恆做過。是你去喚醒我，努力才能被愛慕。當懷頭目睹你為我好，全比不好。我這幸運兒靠着眼睛，知得你沉重身影。如果這記憶的愛情，聆聽都不會太高興。莫非可